您好，先生，小心台阶啊，小心台阶。好，您二位换个位置。二号男嘉宾殷继波，72岁，北京户籍，河北人，早工人退休。对女士什么印象呀？全挺诚实的。从精神上来说，可能是照顾病人照顾的可能有点、有点没有那么精神啊，没精气头没那么好啊。那您自己的状态好吗？您觉得自己还凑合，还凑合、啊，还凑合。您是那种乐观类型的呢，还是说也会觉得生活不易？还是比较乐观吧，比较乐观的哈、啊，比较乐观。我觉得如果这个先生看到他，他应该不拒绝的。有缘千里来相会，无缘对面手难牵。场上的两位是否会擦出火花呢？我们即进入更想动力环节，请看。女士是一个女儿，已经出嫁了哈，同意您来选择吧？同意。先生呢？子女情况？一个儿子，一姑娘。哦，俩孩子呢？啊、那您现在是自己住啊，还是和？自己住。闺女儿子都不在身边。不在身边。在北京吗？儿子在人民大学那边，那边住，您说住在人民大学那边，啊、哦，啊、女儿呢？女儿在老家，河北济州。那她怎么没留在北京，在您身边，回老家去了呢？我是79年接班来的。哦，那子女来往多吗？他们有他们的家务，有他们的工作，来往也不是太多啊。哦，儿子反正基本上带着孙子给他爱人。基本上每个礼拜都去一趟，那也不错了哈，毕竟都忙碌哈，就还是很关心您这个老爹的哈，还可以啊。女儿因为远就少一点哈，对，那支持您再找吧，支持，支持哈。好，来看看健康情况，女士的健康情况其实也没什么，就具体的毛病哈，还可以啊。这个先生呢，您的身体情况？反正三高没有，我觉得还是体检吗？每年体检，每年体检，我觉得这就好、啊、哈。咱对自己的身体情况比较了解，及时调整哈。对。我看您是牙是真不好呀，啊，掉了好些颗。原来的牙，晃晃自己就掉了。啊。就是在我爱人这个病的期间，照顾了他6年，我也没工夫。哦。这弄这事儿。哦，明白了。收入情况，女士？3000来块钱吧。退休金哈。嗯。先生呢？我4300。你们还有其他的收入吗？我有，有房租，有点儿。那您是有2套住房吗？你是？啊，住一套，租一套。先生呢？就一套，自己的一套，儿子他们一套。啊，我这是自己一套。好，那接下来自选项内容，大家有什么想互相提问的吗？女士有什么想提问先生的吗？我不问了。为啥不问了？不想了解呀？我下来了，觉得和自己不合适是吗？对对对。什么原因能告诉我们吗？那岁数也大呀，那什么，不要，不合适是吧？对。行，那休息一下啊，休息。这个一号啊，他等于没有这个，就是婚姻的那个过程，那个他就2年婚姻，咱这说呀，就60多岁了。他不懂新疆人，二号比我岁数大，不适合。您是想找多大的吗？原来我说是70以里，60以上呗。这先生看来也是辛劳了好长一段时间啊，走了多长时间了爱人？走了2年多了。哎，行吧，咱也慢慢听听您的故事好不好哈？我们来看看二号先生有怎样的故事，怎样的人生，一起进入他的原来是你的环节，请看。这二号女嘉宾啊，觉得这一号男嘉宾因为婚姻时长比较短，怕他呀不会心疼人儿。二号男士呢，年龄稍微有一些大，也不是很适合。这么看来，咱们的二号女士有着明确的择偶标准，对于自己适合什么样的人，想找一个什么样的伴侣，目标确实是非常的明确，希望她能够按照自己的标准找到适合自己的另一半。其实呢，在爱情里，心与心的距离可以很近，也可以很远。迷惑时，不妨静下心来，听听自己对于爱的需求。细心可以让爱情长长久久，贴心可以让爱情甜甜蜜蜜，用心可以让爱情历久弥新，交心可以让爱情温暖光亮，而真心可以让爱情喜悦充实。所以说，爱有心最重要。
真心表达，真诚交流，用心感受，用爱沟通。我是白羊，下期我们继续相约我的选择。